你这洗衣机怎么了？啊？洗衣机怎么了？洗衣机异响，一响怎么响？抖得很厉害，就是洗的时候，整个洗衣机都在跳舞，这样梆梆梆梆梆一直在跳。抖动。所以我今天把它，我说我今天把它全部给拆了，我先研究一下，看一下到底是不是哪里出问题了还是？是洗的时候响吗？还是脱水响？脱水的时候，洗的时候没事。洗也响，只是没那么响。轻微。你全拆完了？对啊，全部都拆了。你上面那个洗衣机响不响？上面那个不响啊，我刚才去检查上面那个，它这个不动哎。我这有一点点的轻微，但是上面一点都不动哎。我觉得那个一点点应该。你过来看了啊？你过来看，这个东西啊，里面那个里面这个洞啊，对，里面那个桶。我先转一下看响不响啊？诶，轴承不好啊，有点响，反正轴承烂了，是不是？对，我是这样。哦，是轴承了，好响！好，用力。好，那我们赶紧把这轴承拆下来看一下。是，这轴承有异响，你看，把轴承拆下来。来，你过来，我给你看看。什么？你看，你拆开呢？我们刚刚看到的是下面那个轴承，哦，下面的轴承好像是好的，真正坏的是里面这个轴承，你看已经全部烂掉了，啊，全部烂掉了，啊，这里全部烂掉了，坏，那就是这个原因。所以说洗衣机这种国能洗衣机，脱水抖动就是这个轴承坏掉。对，首先我跟大家，第一它有2个原因，第一就是它这个可能坏了，第二就是它这个减震杆了，你把它，我刚刚已经拆下来，你没在这里，把它拆下来，然后这样插进去，如果这样插进去，如果它还是有阻力的话，那就是好的。这个还好吧？对，我刚刚试了，这2个都没问题。那就是轴承。对，现在把它拆下来就买一个轴承。而且这个里面你看这边好脏，为什么说老婆说洗衣服洗不干净呢？就是这里面搞的好脏。你看这个桶子，你说这衣服能洗得干净吗？这个洗衣机本来就要清洗啊，人家有这种清洗衣机的这种工作。而且如果你要把它拆下来很麻烦的，一般的话大家就在网上买那种什么粉，那种粉末，其实那个清洗的效果不是很好。你看这个我们已经用那个粉末清洗过的，专门洗衣机的那个没效果，那个清洁剂啊，洗过来还是没什么效果。你赶紧把它拆下来。我们家的洗衣机修了好几天了，在网上买了一点这个配件来，这个就是需要换的轴承。感觉你像烤打铁的。老是敲。宝宝。嗯。宝宝。宝宝啊。OK。中途这个安装过程就省去了1个多小时，因为这个太复杂了，而且还有2个人配合安装，所以现在已经装差不多了，把它盖着，把它盖起来。又变成新的洗衣机喽啊！现在我测试一下，看还响不响啊？试一下这个脱水，因为脱水它转动的比较快，非常 OK， 现在特别的静音了。以前如果是达到这个转速的话，已经是非常的响了。现在声音非常小啊，大家听到吗？这声音非常小，非常静音。好了，这个洗衣机就算是成功的把它修好了。如果大家动手能力强的话，可以在家里面自己拆啊。当然我也是拆了1、2天。好像现在外面专门有人清洗这种洗衣机的。如果是像我们这个山区里面，这没办法叫别人来，只有自己动手。城里的话可以叫别人弄一下，好像洗一次好像才200、300块钱嘛。因为这个拆卸过程真的是太复杂了，我今天差一点就没装上去，差点就多了很多零件出来。